工地打工的一天。师傅，这个给你。这样就对了，喝一杯来。师傅你好帅哦。我老婆。哥哥，你可以教我一下怎么砌水泥吗？把它刮平均就好了。那你去旁边，交给我做就好了。你看我有这个。不能这样拿哦，你要往上拿，我直接示范给你看。再多你去旁边玩吧。哦。可以玩玩看这台吗？可以。会怎样吗？会怎样？没有手指，拿筷子吃饭。那这就我今天什么都还没有做。我今天吃饭，块板子让你休息。吃饱就睡午觉。对，是的。来，发薪水了，看你今天做的还蛮认真，蛮辛苦，让师傅那么工作上都那么开心啊！来，今天薪水，这样就有钱了。